这个视频是就是说，如果说我们把轮子上好了过后，发现这个后轮有点磨碟，磨碟所谓的磨碟就是这个刹车片跟里面那个刹车裂片呢、啊、有点磨啊，然后我们怎么去调，就调这两个位置。先给它松一下。对，先松一下。啊，然后用手这样去测试它，如果是还是有点磨的话，它就再紧一下。你这个紧就松紧就好了嘛。就松紧。对，就是这两个螺丝的松紧就可以调整这个后这个刹车它会磨，就感觉那种呲呲呲的声音的磨的这个刹车片的声音，啊，直到调到合适的，就是没有那个声音了。啊，这样子，你看它现在在测试。啊，还是有点点。同样的，如果说刹车片，你看我们在系的过程当中，这个刹车片如果说被压弯了、压变形了，都可以把它用硬的东西给它撬一下。撬一下就好了。